陕西韩城，司马迁故里。今天是康学军三年来最为紧张的一天。历时三年的脱硫脱硝技术改造将在今天正式运营。不错不错，我们可以再检测几个点。这一次改造注入了全球最先进的活性炭除尘技术。古老的渭南平原上又诞生了一家绿色节能的现代化钢厂。新时代，中国经济直面新旧动能转换、高质量发展的历史节点。好的。这也是中国钢铁人的时代机遇。以创新推动进步，以技术筑牢永续发展的基础，引领着中国走向钢铁强国。这更是中国钢铁人的使命。黄军干故事了啊，马上开始造第一道了。好嘞好嘞。胜利吴，马钢闸机调整操作技能大师，他最近越来越焦虑。马钢集中优势力量研制的重型 H 型钢，经过了四次试验，效果都不理想。眼下，这是他们的第五次试验。这批产品将出口至美国，此前这都是欧美企业的市场。成品宽度达到1109毫米的重型 H 型钢，目前在国内尚无第二家企业可以生产。黄军，马上第七道了啊！好嘞，好嘞。嗯，现在卡干了。黄军，现场卡干了。把滚筒释放，把滚筒释放。好，你现场看着，看着，看着，赶紧。问题出自闸机，由于闸制扭矩过大，闸卡停机了。把万能盖停车停啊，盖停车停。闸机班长方俊连忙紧急制动，将钢坯移走。啊，你把滚筒打最大，然后做换轨设定啊。啊，你把滚筒打最大就行了。滚筒应该是打了，应该是打了。然后因为它闸制到死很多，它的温度就没有保障，然后我们每次都干不过去。那就干废就废。所以我们还算这个利滚、利滚轴承，包括轴承和这个利滚，我觉得可以胆子稍微大一点，整个的这个倒刺这个前移一点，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没有手段能很好的把这个闸子力、闸子力就降了。就相当于这是一个大胆的决定，也意味着巨大的风险。本身就是上极限规格，我建议这个我们还是要认真考虑，慎重考虑。尽管热闸负责人张文满疑虑重重，但是他仍然认可了胜利吴的建议。重型 H 型钢一般用在摩天大楼等大型建筑物的支撑骨架上，强度和硬度必须达到设计要求。在冶炼过程中，这个合金应该起的作用是非常大的。原料直接决定钢材的性能，这也是胜利吴关注的重点。你们看这次生产的这个表面质量非常好，而且颜色非常好看。25.00，调整钢坯原料的配比不能损失产品应有的强度。为了第六次试闸，钢样再次被送往检测中心。
开始测试。应该在看那个段口，你没白卷。方式还好，对，轻薄轻。所以这次唱片是沉的。1109H 型钢构件的第六次试验即将开始。哦，行，对，有。后面我们就按这个东西进行测试。胜利吴和团队每个人都在等待炸鸡开炸的时刻。3、2、1，启动。各岗位请汇报现在炸鸡状况。PDE 正常。好的。PDE 正常。好的。万人马正常。好的。钢坯顺利通过炸机，进入最后一道工序。热锯切割钢坯的声音响彻整个车间，胜利吴他们知道这一次试炸成功了。这就是科技的力量。马钢又一次抢占了重型 H 型钢领域的制高点。从最初 H 型钢的探索，到现在重型 H 型钢的突破，坚定踏实的每一步成就了马钢的重型 H 型钢在世界钢铁产业的地位。我宣布国内最大规格重型 H 型钢启运。同样在马鞍山，重型 H 型钢动身前往美国夏威夷的同时，一批马钢车轮也正在出厂，他们的目的地是德国。中国的高铁不但穿上了中国自己制造的跑鞋，中国的高速车轮也远销到了全球。突破一项项关键核心技术，才能啃下一块块硬骨头，拿出一个个代表硬核实力的卓越产品。俗话说，好钢用在刀刃上，而今天打造钢铁利刃的是更先进的科技，更弥足珍贵的创新。亚龙江，中国水能资源最丰富的流域之一。理论蕴藏量超过3300万千瓦。但是这里的电能通过一级一级变电站向东输送时，会产生20%到50%的能量损耗。如何降低电力输送的损耗？秘密就藏在变压器的核心材料里，它叫曲向硅钢，俗称电工钢。上海中国宝武的实验室里，一块珍贵的曲向硅钢正在进行投产前的性能检测。那你看，这里还是有少量的细菌。是。嗯。刚才那刻痕线在成品上是看不到的。这块表面坑坑洼洼的钢片，是硅钢专家李国宝的珍宝。待会儿再看，还会再有第二组这个是。这个很窄，而且说明搅拌力比较小。你看这个磁质灰线面积，对，很小的，比上次要好很多了。无论是铁损、磁感还是厚度，这批样品都完全满足了设计需求。这是世界上第一张0.18达到0.55的铁损的这一个样片，
这个式样非常好。从实验室到生产车间，虽然只有短短的1000米，但是对于这片钢来说，却需要一次飞跃。这飞跃背后的力量，就是科技。来讲。宝武股份硅钢第四智慧工厂，曲项硅钢生产基地，拥有全球唯一一家薄带超低损耗曲项硅钢产品高效专用产线。中国第一批0.18毫米曲项硅钢即将生产。尽管原料就是常见的普通钢卷，李国宝和他的搭档刘宝军仍然对原料再一次进行检查。国宝，你看这边，这个内圈原来这个内托啊，这个溢出啊，别裂啊什么的，现在非常好，是吧？控制得非常准确。早在20年前，中国建设三峡电站时还不能大量生产高等级曲项硅钢。因为这项技术呢，这个在全球的这个钢铁行业里边是这个封锁最严密的一项技术。因为我们这个曲项硅钢每提高一个排号，应用在这个变压器上面的话，全国的这个变压器的耗能一年可以节约大概一个三峡的发电量，所以这个是社会效益是非常大的。这还行吧，这好像稍微有一些线条，是不是有点氧化呀？现在总体来讲，那个漏点控制的稳定吗？这座退火炉就是李国宝这一段时间日夜牵挂的地方。这里是钢卷脱胎换骨的第一步。这个流量也要。这个参数呢，是我们通过了成百上千次的这种试验，才找到了这样的一个非常关键的这个因素。炉内，原料正在接受持续高温下氮元素的洗礼。这是中国宝武最新的电工钢制作工艺，能够有效保证钢板中的精力向着李国宝他们需要的方向生长。稍微改一改。一块合格的曲项硅钢，就好像一张特制的大饼，当在它的表面撒上一把芝麻，所有下落的芝麻都会朝着同一个方向规律分布。这一阶段，炉内的水分必须保持持续稳定，判断水分是否稳定的诀窍就在于眼前这个小小的阀门，它的数据直接决定着这一炉钢的成色。它的要求非常高，这个要达到0.4度的这样的一个误差范围内，是进行精确的日常的控制。炉点的温度符合设计要求，说明炉内的水分控制恰到好处，李国宝也踏实了。环形退火炉，这是宝武为曲项硅钢特制的设备。百炼成钢，一片合格的曲项硅钢至少需要经过1000多个工艺节点，任何一处稍有差池就会前功尽弃。4个不同温区保证了钢片不用出炉就可以分区加热。行百里者半九十，越是胜利在望，操作者就越是要小心谨慎。总体状态还行，对外偏差的流量相对有点大了，这个我们要特别关注一下。负责监测温度的工人们时刻都在关注炉内的温度。14.8，这个要偏差1.2了，这肯定是过滤器有点堵了，去把它关注一下，然后我们接着往前走。我们现在成本温差有变化，侯长俊通过手里这台小小的控制终端就完成了调整。这个就不是特别好。环形炉需要加热7天7夜，这也是大伙最关注的168小时。在我们的高保温区，它的温度精度要求在正负2度，在1000多度的温度下做到正负2度，基本上就是非常高的一个工艺要求了。7天，钢片出炉。
李国宝和他的同事们都在等待这个关键的时刻。那我们这个技术呢，成本又低，它的稳定性也高，啊，性能还好，这个也是我们独创的。哇，来了！这可是期待已久的这个结果呀！这好。那个你看，在刻痕的时候，是吧？一看这个都是非常的均匀的，嗯。好，好，继续啊！走，再去他的办公室去看。嗯。随即，这批取向硅钢为最后的装配做准备。高性能的硅钢产品是中国电力发展的保证。现在开始。有数据显示，中国主要输变电工程装备如果采用高规格取向硅钢，每年至少节约900亿度电。让不可能成为可能，这是中国钢铁人的创造。在激烈的竞争中，科技创新的角色越来越关键，担当的分量也越来越重。钢铁行业每次突破关键产品的制约，都能带动支撑一批下游用钢产业的发展和升级换代。为中国制造向产业中高端攀升提供牵引。这里是中国中西部地区规模最大的优特钢生产基地，这种在汽车、精密仪表领域广泛应用的易切削钢，过去一直依赖进口，但现在无论产量还是质量，都已经能够满足国内的需求。这里是中国最大的弹簧扁钢生产基地，用于汽车减震的弹簧扁钢，平均每分钟就能生产1吨。这里的产量占据国内的半壁江山。这里是中国最大的钢板桩生产基地。这种 Z 型钢板桩在工程围堰中能像拉链一样紧紧咬合，扎制要求非常高。这种技术打破了国外垄断。几代人接力奋斗，共同铸就了大国钢铁雄厚的产业基础、技术实力和创新潜能，这也是中国迈向钢铁强国的独特优势。中国一众的铸造车间里将迎来一场战役。未来装备鞍钢的中厚板轧机机架，20个小时之后将进行4包浇铸。铸造班长李维强，46岁。再往南，再往南。这是他在一线工作的第25个年头，明天他将再次成为这场战役的指挥者。这里是即将浇铸的轧机机架的模型内部，班长李维强进行着最后的清扫。这边清扫怎么样了？坏了，这个一定要清扫干净。中厚板轧机建造大型船舶、舰艇和油气输送管道的标配，也是衡量国家工业能力的重要标志，是工业母机中的母机。而机架不仅是承载轧机重量的骨架，也承受着轧制的巨大压力。对他来说，够强够刚就是标准。这是安装口的气眼，咱们得保证那个气眼畅通，让那个空气能排出去，否则的话就是会有相应的浇铸危险。这不是简单的清扫，一点垃圾都有可能让机架内部产生气泡，直接影响机架的品质。马博，中国一众的第一批博士，明天即将浇铸的中厚板轧机机架来自他的设计。光基础轧机，这是我们。资料室，
马伯发现了这张1958年的图纸。那个时候，全国为了钢铁而夙兴夜寐，不眠不休。当时的富拉尔基重型机器厂更是开足马力，加快生产。这个图纸是58年的，这现在到现在都有60多年的历史了，而且当时还是叫富拉尔基重型机器厂。也就是在那个时候，一众成功制造出了我国第一台1150毫米方坯粗榨机和第一台12500吨自由锻造水压机。中国不能制造成套重型机械设备的历史就此画上了句号。我们现在正在制造的这个鞍钢4米3是目前国内厂家自主设计制造最宽规格的宽厚板闸机。整个这个浇筑过程啊，由于钢水量比较大，所以说要650吨机架至少需要670吨钢水，而一个钢包最多只能承载180吨钢水。这次一众人准备4个钢包一起浇筑，这是设计者的智慧，考验的更是一众技术工人们的胆识和手段。技术交底会后，开始最后一次演练。王志成，副厂长，厂里的技术负责人，每一次重要浇筑，他一定亲临现场督战。这个顶上那个爆孔和我这个水口支水口啊，他俩得对上，不然的话，这钢水下来就把我这个支水口给冲坏了。钢水从钢包下方的开口流出，对，把这个印儿都画好。至少使用30年，单次轧制力超过8000吨，每天24小时运行的重型机架容不得一点误差。浇筑中，钢包的位置、角度必须精确定位。像今天演包啊，整体过程还是比较顺利，是吧？整个这块开会啊，完你再布置一下，是吧？我是浇筑总指挥，浇筑班长上来，其他人是都远离浇筑现场。就在演包的同时，装配车间里也开始了机床的调试。这有个螺丝啊，往那边打一个数，他俩不一个数，他俩得差个2-3道。这里调试的参数是按照道来进行调整，每道等于0.01毫米。调试完成，所有人都在等待浇筑的结果。第二天正式浇筑日来临。670吨钢水开始加热。一贯小心谨慎的李维强又再次检查了机架模型。开车，开车。钻点线啊。钢水开始转运，李维强、王志成奔赴最后的岗位。沸腾的钢水温度已经达到1565摄氏度。4个钢包陆续运抵浇筑现场。为了保证生产安全、产品质量，每一个钢包都必须严格按照演练的标记严丝合缝地落位。4包8孔需要齐开，参与的人员呢也比较多，需要有一个整体的一个协调。钢包全部精确落位，最后的时刻即将来临。所有的施工人员都在等着现场的一声号令。4包8孔必须要一起打开，否则不同的钢水温度将会让整个机架报废。钢包点火，浇筑正式开始。
这是炼钢队伍中最为神秘的一群人，他们不铸铁炼钢，但是钢铁生产的任何一个环节都不能没有他们。他们是一群医生，没有手术刀的医生，他们的治疗对象就是轧钢炼铁的装备。这两根上下对称的重载万向轴是轧机的核心部件，只有通过它们，电机的强大作用力才能传导到轧滚上，轧制钢铁。轴体稍有磨损，轧线就会停产。以前维修这样的设备大多依赖国外企业，那个时候发货慢，价格高，中国人没有任何发言权。改变来自安徽的这一家装备制造企业。这个大轴从这个上来看的话，这个花间地方还有支口的地方磨损是非常严重的，这个冲击啊载荷是非常大的。葛燕飞和黄东宝，泰尔重工的两位技术负责人，看到首钢京唐工厂这根重载万向轴的时候，他们知道又一场硬仗来了。泰尔重工作为钢铁设备生产维护团队，他们更像是为钢铁厂排除疑难杂症的专科医生。哦，建槽开钢齿轮大了1.5，说明这个两侧磨损比较严重。这一根轴是首钢京唐西马克轧机的关键部件，首钢用来揽瓷器活的金刚钻，现在这根钻坏了。同样的产品送到德国维修需要9个月才能交货，但是在泰尔只需要4个月。然后后期呢，我们在维修过程当中要把我们整个轴承档的尺寸恢复到我们的技术要求的范围之内。5月底之前，首钢京唐工厂就要更换这根重轴，留给泰尔的时间不多了。它的表面出现了一些就是腐蚀，这是一号接轴的检测情况。这一次维修，技术负责人葛燕飞决定采用激光熔覆的工艺。激光熔覆对万向轴进行再制造，用维修取代新制，这是泰尔技术中心做的关于首钢京唐万向轴最后的维修方案。熔覆材料必须通过性能检测，尺寸精度是葛燕飞和黄东宝最为关注的一个数据。这个要求3.4，实测是2.41，都是在合格范围之内的。这个我们是达到1.42了吗？啊，对，就是同轴度要求1.42，嗯，就是1.4。哎，这个数据很好，燕飞，嗯，这个。理想的数据让泰尔的技术人员有了信心。4月初，激光熔覆开始了。维修装备制造业的核心生产工具，泰尔已经有了将近20年的历史。用高温将金属粉末融化，在万向轴表面产生一个新的涂层，新涂层的强度甚至能超越原有强度。这是科研人员关于万向轴再制造研发出来的一种新工艺。如果温度过高呢，就会造成粉末中间的很多的稀有的元素会变成了氧化，而丧失了它原有的一些好的机械性。如果温度过低呢，粉末就不能跟我们的基材呢形成很好的融合。面对国外设备厂商的垄断，泰尔技术团队生产出具备国际水准的第一根重载万向轴，万向轴的市场价格由此下降了50%。熔覆之后，旧轴焕然一新。尺寸要求啊都是非常高，你看这个0.86，它是精确到0.01毫米。那么这个是上三坐标，在试加工之后啊，我们为了保证整个沿中线的对称度的之后，那么去确定出来准确的加工数值，再上机床加工。真正考验中国这群年轻技术研发人员的，不仅仅是重载万向轴的表面修复，重载万向轴能够运转的秘密，
在于万向轴的关节，俗称十字轴。首钢精膛轧机，扭矩约为9000千牛米，瞬间爆发的扭力相当于60台排量1.6升的家用小汽车的扭力。最终所有的扭力都要通过万向轴中的十字轴来传导，这样的一个部件更是容不得一点误差。9000千牛米的扭矩，52.3吨的万向轴，0.9毫米的准确性，大与小，轻与重，在这里实现了一个完美的融合。为了确保万向轴万无一失，首钢精膛还特地派人来做安装前的检测。这两个滑道是新布的，两个别装反了，这些。2021年4月底，首钢精膛的万向轴出厂准备安装，比预定的时间提早了将近15天，泰尔跑在了自己的时间之前。首钢的这台功勋轧机又一次成功更换了重载万向轴，但这一次这根轴来自中国。马鞍山的泰尔重工厂区之内，又一组万向轴完成装配，即将出厂。咱们泰尔的第1000杆大轴起运。真正走向强大，不只是技术的单向突破，只有创新成果竞相涌现，科技实力从量的积累迈向质的飞跃，从点的突破迈向系统能力提升，钢铁工业才能练就筋强骨壮的体魄，拥有支撑高品质发展的实力，为世界创造出更多的美好。首钢精膛公司迎来一项艰巨的任务，北京2022年冬奥会滑雪大跳台用钢即将开始生产。这次面对的这个需要生产的80毫米这个宝庆能钢板，3米5产线呢，从没有生产过。在水冷设备投入的条件下，还是有一定的难度。它关键大跳台对于这个性能要求很高，特别是要求折耳，再加上要求保摊伤，要求那个我们组织要均匀。严志平，首钢精膛公司中厚板厂的负责人。为了这次生产，他刚刚更换了3500毫米轧机的万向轴。跳台用钢，性能要求堪比400米以上的高层建筑。即便发生一定程度的晃动，钢结构也能够迅速回弹，在-20摄氏度的条件下依然保持这种韧性。这种钢目前全球仅有少数几个国家有生产能力。如果这个时间呢拉得越长，中间我的断口就是这个桌筋这块越细，那么说明我这个性能越好，啊，它的断面舒适率指标越高。一般看这个最大力，这个比如抗拉强度。第一批样品的检测结果并不理想，只有一半产品断面收缩率达到要求的25%。问题就在于轧机的轧制力和轧制时间无法匹配需求。300毫米的钢坯变成80毫米后的钢板，工艺要求必须在3分钟内轧制完成。或者是给它，不是
眼下这台3500毫米闸机做不到。3米5这条线的那个，这个原来在北京就有。严志平他们需要进一步提高闸机的压下量。如果达到临界值，或者说超限值，闸机就会自动。首钢中厚板厂3500毫米闸机是首钢的功勋闸机。这家中厚板厂曾经是中国板材的骄傲。最重要的还是控闸，现在这个质量就挺好的。开闸温度多少？开闸刚才瞬时表面1154。投产在即，但是3500毫米闸机离目标压下量还有8毫米的差距。这些装备呢，还都是原来的，是吧？在北京和在秦皇岛的那些装备，等于它这些工艺方法呢，跟那些设备它是匹配的，或者说基本匹配的，根据这个升级的情况呢，进行这个优化，拿过来就可以用。为了8毫米的压下量，严志平团队开始了停机调试。新换的万向轴赋予了这台闸机更大扭矩输出的能力。对啊，就冲在这个。这次调试的核心就是更新了全新的自动化程序，让闸制时间精准到毫秒，让闸制温度误差精确控制在1摄氏度。更重要的是，通过参数调试，提升闸机的功率，提高各道次的压下量。这一次调试也完成了这台闸机生产跳台钢前的最后升级。81个，我们开发了最大坯形坯子的厚度。原来这个在北京的这个厚度呢是200毫米厚，现在呢我们开发最大的这个坯子厚度呢也提高到300，形成了这个大压下比的这一个对钢板性能的一个提升。18个小时之后，调试完成。自动控扣功能，对，在这里。展宽阶段和控温前阶段这个选择上，就是相当于达标有60个压量啊 ，average 就是平均分配这6个压量，达标我必须得。3500毫米闸机最大压下量成功增加8毫米。开闸温度多少？上来瞬间先170多，先170。准备，3、2、1、0，好，突破突破。生产正式开始。严志平和他的团队用一台老闸机生产出中国首批跳台用钢。退火退火退火，好。不盲目追求最新的设备，而是通过首钢自己多年的技术积累，将旧设备的生产能力发挥到极致。这是首钢人敢于面对世界任何钢铁产品发起挑战的底气，这也是这群中国钢铁人的自信和执着。有机会现在去亲眼看一下的，心里还是挺激动的。我叫杨子江，臧远飞，
我家在北京，现在在首钢京唐公司工作。因为第24届冬奥会的举办，走过101岁风雨的首钢迎来了一次新的发展机遇。北京首钢老厂区将成为冬奥会的比赛场地。届时有四块金牌将从这里产生。每一块钢铁里都镌刻进一个时代的密码，每一块钢铁里也记录着工业实力从弱到强的足迹。从汽车到核电站，从天然气管道到水轮机组，科技进步创造出越来越多的高端钢材，支撑起越来越精彩的梦想。面向行业最前沿，面向经济主战场，面向国家重大需求，面向人民美好生活，钢铁会带来更多的惊喜和成长。